苦苦等待的比尔终于上船，快船距离总冠军还缺什么？保罗如果再上车，快船堪称休赛期真正的总冠军。现在交易博格丹不是最好时机。作为登哥球迷，必须要理性给大家泼盆冷水。快船虽然休赛期操作拉满，但是不要忘记主教练是泰伦卢，纯草包教练。有他在，快船只能是2轮有力竞争者。如果换来马龙或者福正肖，快船才是真正意义上总冠军的有力竞争者。卢就是快船的最大短板，尤其新赛季阵容深度足够情况下，他更难玩得转。快船最后一个名额大概给保罗，虽然增加了老龄化风险，但考虑到教练是卢，场上多一个教练确实会更加靠谱。博格丹的作用被大低估，上个赛季防守效率博格丹位列 NBA 第8，数据虽然有水分，但至少说他是合格线水平。快船核心群体老龄化偏大，尤其是哈登跟保罗。常规赛一旦有伤病潮出现，博格丹的双能卫属性特点就能够弥补这个缺陷。现在还不是交易他的最佳时机，毕竟下赛季捡漏市场说不定还有大鱼，你说是吧？捡漏的神弗兰克。